各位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周报，我是施凯文。新北捷运三鶯线通车倒数，今天正式开放全线的试乘。市长侯友宜亲自搭乘列车，沿线视察各站的工程进度，包含立委苏巧慧、吴其明等人都一同出席。侯友宜表示，整体的工程已经进入最后的测试阶段，车厢与站内的装置艺术都准备完成，希望能如期通车，兑现对市民的承诺。不畏风雨，新北市长侯友宜与立委苏巧慧、吴其明等人搭上即将启用的捷运三鶯线列车，全线开放试乘，也意味着捷运进入通车前的最后阶段。现在最重要的阶段是全系统整合的动态测试。那今天我们特别跟我们民意代表来搭乘全线动态测试，在整个动态测试的过程当中，真的三鶯捷运线做得很棒，完整的动态测试，不但安全，所有的功能都一切非常的稳定。我们除了动态测试持续在做以外，最后这一里路是把所有的整个系统在拖来冲刺做完，接着就报中央来做理勘。理勘预计在明年初，如果理勘通过以后，我们就可以正式来通车。所以三鶯线今年底完工，明年正式通车。新北市民绝对期待很久，我们一定可以做到。崭新的车厢设计、明亮的灯光与舒适的座位，加上自动驾驶，三鶯线落成后，未来三鶯地区到台北市中心通勤可快约20分钟，让人十分期待。侯友宜随后来到三峡站视察，听取工作人员介绍站内的特色以及装置艺术。未来三鶯线如果完工通车以后，从三鶯线的搭乘到台北市就可以省了20分钟。我们希望大家多搭乘大众运输，我们就可以节能减碳，让环境会更好。市长刚刚搭乘起来感觉怎么样？这一次三鶯线，我们从顶埔站到三峡站的动态测试，非常的稳定，而且整个过程当中动态测试几乎没有缺点。我相信我们搭乘的所有的民意代表感受我们整个动态的整合测试是绝对是非常的让大家安心的。不过动态测试也不只有做一次，我们还要不断的持续做到100%都没有任何的状况才会报理勘。我相信我们这条三鶯线一定在安全无虞底下，理勘过以后才会正式通车。三鶯线最快明年初就能通车。侯友宜表示，完工后捷运路线会更加完整。面对我们整个三鶯线，我相信市民朋友除了期待以外，其他的几条捷运，包括新北市林线还有个标，我们在整个财务计划中央核定以后，我们就可以正式把它招标完毕。所以万大、中和、树林线以及三鶯线，面对土城、士林、莺歌所有市民朋友来说，在整个捷运系统的路网上，在施工以及在整个做三鶯线最后那一里路就可以完整。希望大家多搭乘大众运输，达到节能减碳的目的，让整个城市环境变得更好。记者施凯文新北采访报道。台北市长蒋万安持续推动鲜奶周报的政策，出身台南的立委谢龙介邀请特别南下台南的佳里区，走访当地代表性的酪农场。除了了解台湾本土酪农的实际运作状况，也表达支持在地生产，要让孩子们喝得更营养安心。台北市长蒋万安率先推动鲜奶周报，每位从2岁到12岁学生每周有1瓶鲜奶政策，加上未来各县市也将陆续推出。鲜奶需求持续上升，为了解本土酪农产量与供应量是否充足，透过立委谢龙介邀请，特地南下走访酪农场。在台北市，我们推出生生喝鲜奶政策之后，谢龙介委员就很关心，他也持续关注我们推动这样政策之后的相关成效。那他也跟我交换意见，让我了解在台南酪农伙伴他们怎么样生产在地优质的鲜奶，持续提供给全台湾各县市的孩子以及所有的民众。我们也很愿意把台北市成功的模式跟经验分享给各个县市。所以今天刚好也是世界粮食日，我想除了让孩子能够有均衡的营养，也希望能够确保
台湾农业永续的发展。所以台北市不只是消费者城市，我们也是支持者城市，支持在地生产，支持食农教育，支持愿意为这片土地努力付出的每一个人。台南是很大，台湾很重要的一个酪农的一个产区啊，所以市长的班班生生有鲜奶已经得到广大的回响。那我们党团台南市议会党团呢，也希望说我们能跟进效法，甚至呢我们本身就有产区啊，最后台南市呢不但能迎头赶上，而且呢还能够超越台北市。让我们所有的年轻朋友，现在很多人想结婚，但是生不起孩子，所以我们要帮他养除了奖励生育以外呢，你还要让孩子长得好、长得壮。位在嘉里区台19线附近这间酪农场，知道蒋市长要来参访，全家大小都在门口迎接。为了防疫，台北市长蒋万安与立委谢龙介也穿上鞋套，经过消毒再进入牧场。在业者介绍，玫瑰牧场从民国63年开始采集鲜奶，一直到近年采用全自动机器采集鲜乳，不仅过程安全卫生，采集的乳量也大大提升。它挤完的时候，它的乳杯会侦测收下来，它有一个流量计可以计算。那它一天挤几次啊？最高6次。有没有定时？有4个小时之后，它自己进站挤乳。不用人驱赶，不用人去不许他们自己进站挤乳。会进站来？是的，没错。每一头牛产量是有增加，大概增加，这个效率怎么样？好，我使用的第1年跟台大的徐金泰老师合作，增加了一头牛平均增加12%，大概7公斤，那最高几乎是14公斤，最高。就是你要看牛适应这台机器的状况。台北市长蒋万安与立委谢龙介除参观采乳区，同时也看了饲养区环境。现场除了有自动化风扇，同时也有自动刷毛机，帮乳牛双毛抓痒。谢龙介同时开直播表示，如果鲜奶周报政策要扩大，牧场业者也表示将为市长再扩充牧场。听到你讲要班喝鲜奶，伊要搁起一个新的目标来支持你。因为头家牛都要有讲800万的全自动一家，但是第一节省人力，第二它又可以增加产量，又不用我们去烦恼它全部包括检测它的疾病，还有自动刷飞机。所以现在这种技术可以让整个生产的效率很好，而且维持我们在地牛奶的品质。所以我回去真的会好好的评估，未来是不是可以扩大办理，让更多的孩子可以得到鲜乳。参访完牧场，当然最后免不了也要来一杯当日现采新鲜鲜乳。蒋市长为现场每位民意代表倒上一杯当日现采鲜奶，用行动支持在地生产与生生有鲜奶政策。我们支持生生有鲜奶。记者林银庚台南采访报道。高雄澄清湖园区回归市府管理后，吸引不少游客到访。近期开放的国岭公园也获得不少关注。市府结合双湖公园，统称为核心生态水漾的绿廊。为此，有议员提议将3座公园统一管理，并互相串联，形成更完整的休憩场域。位在高雄鸟松的双湖公园、国岭自然公园以及澄清湖风景区，由于互相毗邻，因而被高市府统称为核心生态水漾绿廊。但3处公园都有自己的管理中心，且管理法源各不相同，因此有议员提出建议，将3个公园统一管理串联，避免多头马车的现象。虽然现在是一块一块，包含澄清湖，包含国岭自然公园我们都有各自不同的管理。对这几个地方的一些管理都已经被误入正轨之后，是不是可以考虑把这个所谓的核心生态水漾绿廊这几个切个不同的单位的管理，我们把它做一个统合式的管理那甚至一个统合式的规范，然后把这个这么核心的超过400公顷的一个区域好好的把它保护，然后也让我们的市民朋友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地方可以去澄清湖今嘛是用风景特定区的红线去管理，那双湖跟国岭目前公园管理自治条例，那其实这个也不会说差异太大了。那议员所提到的整个整合的部分，我们会来检讨啦。那
最重要还是朝向让民众可以享受这一片绿地。那我们相关的一些行政管理的部分，我们内部会再来检讨，看怎么样子对市民的一个方便性是最好的。核心生态水漾绿廊共计占地为470公顷，并包含双湖、果岭及澄清湖3大公园，幅员相当辽阔。更承得市长陈其迈称赞，媲美美国纽约中央公园，甚至有所超越。如果可以进行串联整合，势必成为市民福音。在这边其实有澄清湖风景区，有双湖公园，有现在最新的高雄果岭自然公园。那我想随着这几个本来是各自独立的公园，那随着市府也把它要统整成为一个最核心的一个绿带的话，那我觉得应该在整个管理上，是不是要有一个整体的一个通盘性的管理跟概念，然后把整个超过400公顷这样的一个绿地水廊把它做一个整体的一个管理，然后甚至几个公园的连接，我觉得也应该再把它做得更好。而民众又是怎么看？因为两个方便啊，对不对？你就管理上也方便，开放时间也都一样，对不对？啊，你要到，对不对？要去的话，可以顺便就过去了，对不对啊？只是中间有一个马路会隔开了，所以他们要整合在一起，应该没有那么困难了，因为一样是市政府的。那当然是一个很好的 idea 了哈。那如果能连结的话是更好的。从那个忠义路那边，如果像类似做一个类似像什么，比如说闪黄灯啦，还是做一个隧道，还是做一个高桥，反正就是不影响交通一样不会受影响的情况之下，从澄清湖就可以过去球场，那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连结了。对此，高市府公园处也强调，将会积极协调，寻求可能性，为市民打造更加优越的生态自然休憩场域。至于后续又会如何串联规划，就有待协商研议后才能知晓。记者陈奕轩高雄报道。劳动部劳力发展署桃竹苗的分署，为协助无业或想转职的青年提升专业能力，青年职前训练期间每个月可以领8000元的学习金，最高可以领到96000元，让青年无后顾之忧，累积职能。跟着镜头一起来了解。面对国际形势跟关税冲击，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桃竹苗分署为了协助无业或想转职青年提升专业能力，推动青年职前训练课程，涵盖机械设计、资讯服务、机电服务、能源服务及建筑设计等领域。训练期间每个月可领8000元学习奖励金，最高可领到96000元，让青年无后顾之忧，累积职能战力。面对国际经贸与关税的冲击，为协助青年提高专业能力，加速投入职场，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桃竹苗分署推动青年职训专班，课程涵盖机械、资讯、机电、能源及建筑等多项领域。凡15岁至29岁本国4待业青年可免费参训，训练期间还可领取每月8000元的学习奖励金，最高可领12个月。青年职训专班除帮助青年顺利投入未来重点产业外，同时也解决产业缺工问题，进而提升国家整体竞争力。学员曾玉婷本身就是资讯专业，仍然来参加青年职前训练，希望借此提升对职场的实际需求职能。劳动部桃竹苗分署还提供学习奖励金，对青年就业非常友好。资讯方面就是已经空窗2年了，然后我想在进入业界的时候，业界之前，然后做一些衔接训练，然后我得知政府有提供那个职业训练的课程，然后我就有上网查询，然后我发现就 AI 班的课程就蛮多元的，有包含程式设计，然后网站前后端应用，然后系统管理、云服务的教学跟机器学习，那我觉得蛮符合我自身的需求，而且桃竹苗分署也蛮积极的在辅考证照，我觉得有助于就之后面试提升竞争力，然后我觉得8000块的学习补助金应该是可以鼓励蛮多青年过来进行进修，因为我觉得，这算是一个不小的钱啦，然后也算是一个鼓励。
蔡俊雄以前是学航空相关科系，后来从事铁工，却意外发现焊接的魅力，因此决定来报名职训，进一步熟悉专业焊接，将进一步就业。他很感谢青年职前训练计划，8000元的补助对训练期间的生活减轻很大的压力。之前是从事传统铁工的方面，有搭过铁皮屋跟那种采光罩之类的，然后对于那个焊接实务的方面来说，我非常的感兴趣。然后想说，薪水的话也没有比正常的没有比一般的专业焊工来说来得高。那我就想说，那我直接来职训局这边来做学习的动作，来增进一下自己的焊接实力。这样，我觉得这政策还不错，因为毕竟在这边没办法去打工之类，因为有那个劳保相关的问题。然后，所以这8000块其实有缓和一下我自己的经济的。对。劳动部桃竹苗分署除了为失业青年提供学习奖励金，劳动部还加码推出支援青年就业计划，提供15到29岁本国籍初次求职青年寻职津贴跟就业奖励，最高补助台币48000元。计划期间顺利并稳定就业90天或180天，还能分别领取2万元跟1万元的就业奖励金。欢迎青年多加利用职训计划，为自己培养专业技能，为职涯铺路。记者赖武一屯报道。高雄捷运今年营收亮眼，根据交通部的统计，今年累积客运已经达到5400多万人次，客运的收入更是增加了23%。除了 T-Pass 月票带动通勤之外，演唱会的经济更是幕后的一大推手。近期 BLACKPINK 开唱当天，让运量冲出32万人次，刷新2025年的最高单日纪录。根据交通部统计，高雄捷运在今年前8个月累积旅客人数达到了5466.4万人次，比去年增加了7.06%，客运收入共14.15亿元，增长约23%，成长幅度是全国轨道运输之冠。随着高雄轨道路网逐步健全，再加上 T-Pass 月票加持，民众表示搭车的人数明显有增加。有啊，因为就比较方便啊。然后又要盖到路主了，所以那边的人又可以来，就是会比较方便搭到。就尖峰时段就上下课的时间了，上班下班的时间点。不会压抑，应该是因为这边交通方便啦。然后我台南的朋友就很会常到高雄来玩啊。高捷公司分析，收入增幅大于人数成长，主要原因是去年11月取消了电子票证85折的优惠，虽然折扣消失，但没有影响到太多的搭乘意愿。未来也将会维持服务品质，并提升附属事业以及各项行销活动来增加收入。高捷公司为台湾唯一之民营捷运公司，需自负盈亏，因此在各方面均努力经营。疫情复苏之后，除了持续提供最安全便捷的运输服务本业之外，也致力于代营运操作高雄轻轨，提升附属事业以及各类行销活动，以增进收入。高雄捷运今年前8个月的客运收入比去年同期增加23%，主因是去年11月起取消电子票券的乘车优惠。而高雄的演唱会观光也是一大助力。这次 BLACKPINK 来台演唱会，让高捷在18日运量达到了32万多人次，创下2025年最高单日纪录。2天合计更达到了60万多人次来搭乘。轻轨成员后的路网健全，推广 T-Pass， 以及举行如大型演唱会等各类城市行销活动等，让高捷的运量在今年有感提升。上周6于高雄举办的 BLACKPINK 演唱会，即为高捷带来2025年目前全年度最高的日运量32.36万人次。有啊，人很多啊，我们住这附近而已啊。在月票与演唱会经济双重助攻下，高雄捷运逐步带动通勤人潮回流。随着环状轻轨全线通车，红线与黄线工程持续推进，轨道建设效益正逐步发酵，为高雄公共运输注入更多能量。记者双军高雄报道。高雄车站东侧的旧台铁员工宿舍，原先规划新建住宅大楼，但已经闲置长达将近6年，迟迟没有动工。市议员呼吁应该紧盯追踪进度，并成立协调平台，让高雄车站的大都更工程能顺利推进。整片空地杂草丛生，了无人烟，上方只剩下几间屋舍残骸，看起来已经闲置多时。这里是高雄车站东侧的绿园道，原先由日升生集团标下，计划新建住宅大楼，但将近6年过去了，至今依旧是一片荒地。对，放蛮久的。目前的话是有点浪费啦，因为就空在那里，然后偶尔就是有人来除草，然后就放着。因为要含建商合作嘛，建商出钱。爱出地嘛，建商已经摕100亿出来啊啦，因这地因这唔敢起啊，真起了无人要买啊。
高雄车站东侧原先为台铁员工宿舍，随着铁路地下化完工，宿舍拆除后留下大片空间。建商原本与台铁合作，规划打造1854户的住宅大楼。然而，尽管近期车站大都更计划已经全面开跑，这块基地依然是毫无进展。那因为现在已经随着我们的铁路地下化完工，然后再加上火车站的站体都做好了，但是那个案子却还是停滞在那一边哈。所以在这边我也在议会上要求我们的高雄市政府哈进行就是相关的一些沟通的工作哈，就是到底那一个区块我们要打算怎么处理呢？市府这边应该采最大的就是协助的方式，然后协助台铁来进行尽快的去推动。对，可以再活化点，不然这边真的是没有什么人会过来。对，平常没什么人会过来。对，大概都是要找东西的人才会过来啊。高雄市议员郑梦露指出，市府应该要持续追踪71期土地的开发进度，并建议成立车站都更协调平台，让市府、地主与建商之间能够有更加有效率的沟通机制，避免让都更进程再度延宕。所以我才会提出说要请市府这边来建立一个平台，那甚至需要时刻的去揭露，就是我们的都更的这些相关的进度啦。汪委员，我这部分的3点呢，我们完全要照办，尤其是第一点呢，我也已经奉市长之指示成为这是叫做地铁，就是台铁这所谓的台铁公司的总经理，我以及我们铁道局的局长是3方的首长，有一个每一季就要开一次大平台会议，但是底下的话只是责成他们各所属的这个处长等等，要每1个月都要开一次，希望能够。我们如果是在泰城那个案子是有了一些什么进度也好，更重要的是说，它还有 B3、B4、B5有几块大块的土地，我们也很乐意的、诚挚的表达了一个看法，就是说，能不能由我市政府来帮你代办公办都更？随着高雄车站工程进入尾声，周边的都更脚步也逐渐加快，包括建国路的商店街也陆续被整合收购。未来如何兼顾公共利益和开发进度，将考验市府的推动整体力道。记者苏安君高雄报道。新北欢乐耶诞城即将点亮冬季，今年迈入第15届的耶诞活动，新北市长侯友宜牵着可爱的 LINE 角色熊大及小朋友们一起登台揭幕，宣布11月14号正式开城。为期45天的活动，不仅有经典的光雕投影演唱会，还要加入全新的奇幻冒险主题，结合马戏团的表演与德国的耶诞市集，要让民众从白天玩到晚上，一路欢乐到跨年。牵着可爱的熊大上台，跟小朋友开心互动。新北市长侯友宜与 LINE 贴图的角色们一起揭开序幕，宣布今年新北欢乐耶诞城正式倒数开跑。巨大的圣诞树及气球灯饰装置抢先亮相，市府广场前浓浓的节庆气氛已经蔓延开来。我们跟这个 LINE 公司在台湾的总代理，我们特别以 IP LINE Friends。以及 LINE Friends 的秘密来共同合作，创造一个今天带的2只大熊出来就知道了哈，马戏的耶诞马戏耶诞的欢乐氛围，所以这2只熊彼此在转，这充满着马戏的气氛啊，马戏团的气氛啊，大家对 LINE 我看手中大部分都有人在用 LINE 哈。那里面的主角应该大家都很清楚啊，有什么熊大、熊水的沙里啊、兔兔啊、馒头人呐，我欢迎大家都来去哈，爱个赞嘛嘞哈，这个馒头人嘛来画一个哈，老目屎嘛给老目屎一个哈，所以其实我们每天都会用，所以今年的主轴是非常国际化，也非常生活化，更重要，我们是把马戏的元素融入在这个里面，所以我们今年的主轴就是以马戏为主轴，跟 LINE 一起合作。侯友宜表示，新北耶诞城今年迈入第15届，已经是全台湾最具代表性的年末活动，成为许多家庭与游客心中冬天最期待造访的场合。也谢谢我们台湾所有人民以及国际友人给我们满满的支持。去年我们创造770万人次。最高峰，那也被列为全球50大耶诞市集，是我们德国的好朋友蓝处长每年都给我们支持德国耶诞市集在欢乐耶诞城，所以把特色做得非常的好，50大全球的耶诞
市集50大。另外那一棵树其实也列为全球最佳最精彩的8棵树的1棵树。哇，这个不容易啊！全球是有8棵树哎，想想看，一个竹笋变树了，那个叫竹笋啊。我们来的时候这掉笋了哈。每年为了要这个竹笋更具有主题性就想尽了脑筋，所以其实迎来了大家的肯定以外，也得到很多的奖啊，什么纽约的建筑奖啦，美国的啦，罗马的啦，好多的全世界的大奖。不过大奖再多，最重要的要让来新北欢乐耶诞城的人都带着满满的开心、全家团聚的氛围而回去。这场年度盛事近几年都吸引百万人潮造访，不仅带动地方的观光与商机，更成为国际媒体关注的焦点。今年地方电视台也特别响应赞助，希望透过镜头让更多人看见台湾冬季的浪漫魅力。我们是新北的有线电视公司，我们非常高兴连续15年参与这个活动，赞助这个活动，让新北的这个耶诞城活动可以连续举办15年。它也是名列全世界有名的耶诞城活动。那我们身为一个地方有线电视，我们做适度的回馈以及一个推展的话，非常高兴可以参与这个活动。今年的活动以马戏嘉年华为主题，融合科技光影与童趣的设计，打造专属的角色故事村。除了经典的光雕秀，现场更规划了马戏团表演与德国的耶诞市集，从美食文创到游乐体验一应俱全，让大朋友小朋友都能沉浸在节庆的氛围中，感受属于冬天最温暖的城市氛围。记者施凯文新北采访报道。以产业文化与人文底蕴闻名的大稻埕，今年秋天再度迎来年度的盛会2025大稻埕秋货季活动，11月起热闹开跑，以3位一体为主轴，融合美味、趣味与 runway 3大特色，串联街区的产业特色、文化市集及公益的行动，打造最具地方魅力的秋日节庆。岛国歌姬张雅纯携手新锐小提琴家周博宇，以乐琴弹唱及小提琴的创新组合，诠释经典曲目《四季红》，以浓浓台湾味揭开序幕，象征大稻埕秋货季的3位一体主轴：美味、趣味与 runway， 带领观众进入融合美感、味觉与街区文化交织的秋日飨宴。今年是我们大稻埕秋货季的第9届哦，那我们这一次呢是以3位一体哦，就是美味、趣味跟 runway 3大主题。那美味我们知道大稻埕有很多好吃的东西，我们这一次特别有2个部分，一个是我们出了一个点心护照哦，因为我们找知名作家台湾田的这个作家何果子就是来推荐大稻埕的新旧的点心比如说有石志轩啊、李廷香啊，然后有福道啊，这些新旧不同的，所以我们买了这个护照呢，我们就可以按图索骥的把大稻埕好吃的点心吃起来。那另外一个好吃的就是我们在地的联华食品跟我们的餐厅跟店家入菜就是比如说有乌鱼子棒棒糖啦然后有咖啡的一些东西加进去，可乐果啦还有这个松饼加咖喱的口味啊，这个可能都是大家没有想到、没有吃过的。那美味那趣味呢，就是我们知道这2年大稻埕的猫突然都冲出来了并不是因为中药行就是养猫嘛，要防老鼠所以呢，大家呢就会来找猫来拍猫啊，然后也很疗愈所以我们做了一个猫街地图，还有导览啊然后带你怎么拍猫这个也是一个重点。那再来还有 runway 就是我们每年都一定会有走秀，这个是我们的实践大学的作品年度时尚大秀台湾人生味时尚永续之夜，今年将首次在11月9号晚间封街走秀，以台北霞海城隍庙与迪化街街屋为背景，带来充满台湾特色的精彩时尚演出。这次特别呢，有找到像我们实践大学然后还有我们的宝岛西米乐台式的这个职人剧以及我们这个新锐设计师 Lydia 还有我们的这个朝阳服饰材料街区这边还有我们的主题秀台湾人生味 Storywear 的永续时尚的秀呢，也会带来像黄大炜啦、阿夫啦，还有三洋兄弟周思齐他们一起来
迪化街封街走秀给大家看。主秀呢，也是第一次把晚上的迪化街封街来做走秀，希望大家来晚上的大稻埕走一走，感受一下这边的夜间的风光。记者会现场嘉宾云集，台北霞海城隍庙管理人陈文文、市议员陈炳甫以及街区店家齐聚共襄盛举。11月9号当天还将举办热血之秋捐血活动，捐血就送大稻埕消费券，邀请民众一起来逛街兼做公益。我们可以看到真正的所谓的产官学哦，那我们在地许多的店家、许多的公司行号都愿意投入资源，然后也很高兴，除了台北市以外，我们连中央的经济部也已经关心到我们这个地方来哦。那包括还有学校，刚刚提到实践大学等等哦。那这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典范哦。透过产官学的合作，让一个地方可以重新的再生哦。我想这绝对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那也希望未来我们这边做得好以外，我们还有这个机会，把我们这样一个 know how 可以输出到别的县市去。如果有捐血的话，我们其实都还有一些赠品，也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只要有捐到250cc， 我们就有一个300块的一个折价券，然后500cc 的话就是600块。那这些折价券其实都可以在我们在地的店家去使用，总共有60家去响应这个活动。然后我们里面有一个协办社还加码了做了一些赞助品，也就是说前200个捐血的人还有机会可以获得一些精美的水果。大稻埕秋货季不仅是地方年度盛典，更展现台湾文化的多元能量。从台日文化交流、街区市集、手作走读到时尚伸展，邀请民众深度体验大稻埕的秋日风情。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由台北市商业处与八德资讯商圈发展协会合办的2025八德3C Holiday 活动，10月25号到26号由最热血沸腾的动漫周燃爆整个商圈。现场除了有超人气动漫的《我的英雄学院》主角群视觉拍照墙，知名的钢弹模型工作室也在现场以超优惠的价格竞拍钢弹作品及相关的商品，加上超燃的动漫歌曲接续演出以及卡牌游戏等市集摊位。让八德商圈变身为动漫宇宙，现在就透过镜头带您一起来感受动漫的无穷魅力。来，刚刚卖掉一只啊，我忘记它这么贵。这个原价多少？原价1万。原价1万。哇！跟着模型界网红乔老师走入 Mr. 乔模型专卖店竞拍摊位，四周挤满了人潮，竞标抢好康。由乔老师亲手制作的模型更13000元的高价卖出。作品这种东西都是手工的，只做了一次，不见得会有第二次。而且他现在这件作品是他要参加那个游戏活动的作品，所以说应该也不会再做第二次。啊，对，所以独特性就对了。所以想要把它标回来。OK， 你花了多少钱？花13000。觉得值得吗？很值得。这你们这男人都喜欢的臭男生。与粉丝玩娃娃机、刮刮卡。玩具界人气网红冰冻狼摊位也吸引长长的排队人龙，挂到数字，粉丝开心的挑选公仔带回家。昨天刚知道的，我的英雄学院，对，就你选的什么？胆大党的那个，觉得好不好玩？还想再玩。2025八德3C Holiday 3大主题活动第3弹动漫周超燃登场，除了有超人气动漫《我的英雄学院》Final Season 打造视觉墙与活动立牌供民众拍照打卡外，还推出包含动漫音乐派对、限时竞拍对决及收藏卡寻宝等动漫3重奏。其中主持竞拍的冰冻狼是首次到八德资讯商圈参加活动，对这一次八德3C Holiday 活动赞不绝口。它就是一个很前卫、很科技，因为它1楼就是很多3C 的产品。那3C 的产品其实它的向性跟动漫也很3C 它的那个产品跟动漫的 TA 其实很相符，所以其实它整个配搭在一起的时候，就有一种很生活化，然后好像动漫跟3C，然后融入你的生活那种整个宅文化，然后汇集的感觉，我觉得很好。与小江老师等伙伴一起在线下与粉丝开心互动，狂送优惠。乔老师说，这已经是他第3次参与这一次活动，从小时候的光华商场到现在集结3C、动漫、娱乐多元发展的八德资讯商圈。乔老师有回忆，也充满期许。从以前
不管我们是要买3C 产品或是电脑，第一印象就来这。那甚至于以前也有一些简单的玩具店也在这附近，所以变得养成一种习惯就是我们不管是要玩这个3C 的产品，或者是玩具，我们就会来到光华商圈这个位置。所以从小就来这嘛，然后现在长大了，自己开店了，自己用频道了，又回来这个位置，然后再跟更多的年轻人，甚至于也有很多小朋友来到这个现场。我个人也是蛮期待未来他们会继续投入在这其中。经营卡牌游戏14年的老板也说，巴德资讯商圈是全台最早的卡片聚集地，因此这一次来这里不只是推广卡牌文化，更有满满的情感涌现。事实上可以说，全台湾最早的卡片的聚集地其实就在巴德商圈这里啊。最早我大概30年前的时候就玩魔法风云会，那个时候我要从新北市要骑个脚踏车要骑到这边来，特别买1包补充包。所以当然在这里我们举办这样的卡片有贩售卡片的这样事情，对我们来说，它除了有真的是有商业意义以外，它还对我们来说具有很多的情感层面在里面。除了动漫迷最爱的市集摊位，休曼乐团等10组表演者连2天在舞台区演唱一首又一首知名动漫歌曲，更带领动漫迷再次沉浸在那熟悉又令人心动的动漫世界里。加上现场卡牌游戏的切磋牌技体验区，阿拉丁国际有限公司的抽卡机与拍贴机，桌游室的桌游试玩，经典的毛起来抽日式摇奖机，星宇文创的动漫周边与限量福袋，满满惊喜让巴德资讯商圈在光复连假挤爆人潮。10月4号起到11月2号的消费抽奖活动也持续进行中，民众只要在商圈100间特约商店消费，并到服务台登录，就可以享收周抽、大奖抽双重回馈。有兴趣的民众可得把握时间到巴德商圈开心逛街，还有机会把电动机车、日本来回机票、游戏机等大奖好礼带回家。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基隆市政府10月25号到26号在城际转运站的大顶棚举办114年基隆地方创生潮舞感地创 Check It Out 成果活动。今年的成果展再度结合万圣节的游行，以创意的互动带领民众走进港都的街区，体验基隆的人文底蕴与海港的魅力，展现地方创生的多元成果与城市活力。1970年代盛行的黑胶唱片，经过妈妈乐工作室集结在地8位音乐人收藏录制，要重新诠释基隆的历史故事。刚好我们今年租了一个摊位，是70号摊，是在专门展这个市场的历史，然后也希望未来有一些艺文活动会在这边办理，所以我们就用了这个70号摊档案作为这次的专辑名称。那这个档案其实就像一个开端啦，从这些音乐人互相讨论、认识这个城市开始，然后希望慢慢的营造说这个空间可以变成一个新的艺文交流空间。结合永续利用和地方创生的精神，让原本废弃的老竹重获新生。飞海手作工作室特别制作缩小版的煤矿车，利用导览解说，让民众认识矿坑故事。第一次用我们的小矿车，然后呢，以前比较大，现在把它优化比较小。然后就加上我们的煤炭当做扩浆石，然后我们又加了香精，所以这个料呢越来越多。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们，给一个最热烈的掌声！基隆市政府举办地方创生成果展，邀请了11组地创团队设摊展现成果。基隆市长谢国良亲自出席，肯定更多团队青年加入地方创生，让城市发展和地方特色能够共存共荣。这个地方的特色，我们要努力继续的来把它延伸成文化，延伸成商业，延伸成商机。那靠的就是在座的共同努力，我们来达成这样的目标。所以只要未来我们地方创生的团体，只要觉得说市政府还有哪里可以努力的地方。摊位中，除了有地方创生的熟悉面孔，来自暖暖的山水草间，持续推动小旅行和体验课程。文史团队基隆卡米诺将导览结合历史文化，让更多人认识基隆。我们做地方创生已经第3年了，然后就是做的话就是越来越稳定。然后我们今年的话主要是做走读，然后绿色餐桌、一日行程有手作。透过走读的话，其实是可以让不同的人走到地方的
不同的地方，因为有些游客可能只会在大街上去走，但是你透过走读，其实可以引导游客到小巷，或者是他们比较不会走的区域。那其实透过走读的方式，其实会对于地方创生其实是有更大的动能。而地方创生新的面孔，阿萨利企业社、复科林兰登和朝日堂杨根，希望重现一二路义从町的场域背景和故事。是在一二路上面，我们来复刻日治时期的林兰登，我们希望把这个议题呢，能够在一二路上面来去做一个复兴。那同时，我们也把我们饮料店的主打台湾的一个茶叶，我们把我们的这个茶叶的杨根，来运用台湾的乌龙茶跟红茶融入到这个杨根里面去，希望能够成为我们街区的一个象征性的一个商品。这11组地方创生团队呢，它分布在我们基隆的各区哦。那有在海洋方面的，然后也有在市中心，然后也有在这个义从亭等等这些地方创生团队，其实都用他们的文化或者是美食或者是一些艺术制造这个创生的一个跟生活的一个结合跟记忆哦。今年的地方创生成果展25号、26号2天，在基隆城际转运站大顶棚举行，同时结合了万圣节活动，富有教育和趣味性。政府强调将持续做地方创生青年的增强后盾，让地方创生成为人和土地生活的新行动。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基隆眷村文化节25号在国门广场登场，为期2天。今年以光阴话语我的眷村生活为主题，透过老照片、场景重现、主题表演、古早味游戏与眷村的市集，让民众重温回忆。其中现场设置怀旧的场景，有红砖屋、巷弄与老家具的布景，重现眷村的风貌，也成了热门的打卡地点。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在回家的路上，澎湖湾，澎湖湾。经典老歌带领民众走进时光隧道。哇，我们眷村7年了。眷村的红砖墙、厨房柜子里应有尽有，还有电扇、热水瓶，重现眷村的生活样貌。这个菜毒啊，大同电扇啊，风吹啦。我们都冇这呢。就用了对啊啦。较大较用呢。国军凤女、国军花生仁汤、国军香菇酸菜。因为在那个时候的年代里面，其实我们所有的这些所谓眷村，就是我们军中的这些所谓的长官们哦。大树下唱着熟悉的民歌，令人朗朗上口。基隆眷村文化节25号在国门广场登场，今年活动以怀旧、互动、传承为3大主轴，结合了主题表演、古早味游戏、情境布置和在地市集，展现眷村生活的样貌。眷村文化是我们台湾特有的文化，也是基隆很重要的一个历史的轨迹。现在虽然眷村慢慢没有了，可是我们希望用眷村文化节的方式来纪念跟怀念过去中华民国的这些历史的轨迹，跟这些很伟大当年的军人如何在台湾，然后呢生根，甚至有下一代，慢慢变成我们现在整个基隆跟台湾的文化。现场设置了怀旧眷村场景，最受民众欢迎，有美食摊位，有卤味、馅饼和文创点心。是我们今年有沉浸式的表演哦，今年多了一个村长波波，还有村长妈妈，以及我们的大学生，甚至还有我们的游戏哦。目的就是希望能够感受一下在当初眷村的文化，它其实很重要，就是浓厚的一个人情味。基隆早期有10几座的眷村是重要历史，基隆市政府举办眷村文化节，要帮民众找回当年共同记忆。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坚美百货闲置多年，成为治安上的隐忧。地方长久以来期待能整合再造，近期终于传出好消息，建商看好商圈未来的发展，重新装潢进驻1楼店面。开幕仪式更带来久违的人潮，让地方相当振奋。期盼坚美百货能破茧而出，再次活络。锣鼓喧天，祥狮献瑞，众多来宾在开幕典礼中一同剪彩，热闹非凡。仔细一看，议会正副议长以及前议长统统到齐，到底是什么场子这么重要？原来开幕地点就是知名百货，闲置多年，终于传出好消息。
建商看好尖美商圈未来的发展，重新装潢进驻1楼店面。开幕仪式不仅带来久违的人潮，更让议会相当重视，到场祝贺，地方也开心振奋。这边倒闭以后一直荒废了很久，那其实地方也一直想要有集团来里面来进驻了那因为周边的人口也是很多那也希望强而有力的集团可以进驻来这边然后再活络地方让这边的繁华可以再现内心是很开心因为过去尖美的这种商圈的荣景今天在这边呈现这么多人潮，我们都是非常期待那现在我们这个无双建案也在这边也希望说借由这边附近的这个建案的成立那对我们这边的人口商圈包括它的一些商机都可以尽早的加速。难得就是看到整个尖美的荣景好像又重启了。还记得这个我们小时候大概90多年的时候嘛那时候还看到尖美百货开幕的时候，那时候我们都还非常小，但是好像没有几年之后，这边好像就整个落寞了下来这样子。很期待未来一定会是蓬勃发展，因为过去实在是沉寂太久了，比起在龙16那边，我们这边比较起来是差很多，所以现在有新的建案进来带动这边的发展。我相信一定是很棒的一件事情。闲置已久的尖美店面突然出现热闹氛围，不仅引起民众关注，更带来满满人潮。看好尖美商圈未来潜力，建商率先进驻，要在三民区抢得先机。我们现在公司会选定这个地方，是因为本身大昌路还有我们整个阳明商圈那个尖美商圈这里呢，它的一个生活机能性，还有它的未来性，都是相当好的所以说呢，不管我们住的地方小朋友读书、就学，我们采购、购物，我觉得这个地方非常有发展，然后环境很好，离城区又近，还有我们的那个国岭自然公园都那么近，有绿地、医疗、购物、市场，相当方便。以前好像有一点落寞，现在又有一个新的建案好像感觉还不错，想过来看一看因为现在这边还算蛮热闹的，又有捷运黄线捷运，又有那个百货公司，还不错，所以来看一看。随着商圈发展，百货楼店这类100坪以上的大坪数店面日益少见，因此吸引接待中心或是连锁业者进驻，将是百货再生的契机。地方期待能够趁这波机会再起，早日华丽转身，摆脱时代的眼泪。记者张世明高雄报道。由艺人白敬亭和张若楠主演，台湾知名导演瞿友宁的爆红陆剧《难哄》，不仅开播就创下收视的佳绩，更掀起各种话题的讨论。该剧特别在台南的购物中心打造快闪店，当中除了还原剧中男女主角生日的场景，还有全新的经典场景电梯，一开展就吸引许多粉丝大排长龙。刚开门就有大批人潮，2025年必看的陆剧《难哄》在台湾爆红，继台北场之后，又在台南打造快闪店。除了将北渔面馆完整还原，还有桑延和温以凡的准考证、毕业证书，甚至是定情信物、霜降香水，都是直接从剧组搬过来。另外还有充满暧昧氛围感的庆生场景，前面摆放的还是草莓蛋糕，吸引不少粉丝抢拍。他们有特别的纪念的东西，所以才过来给你看。庆生的，因为刚好今天是白敬亭生日，男主角生日，对，刚好就是帮他祝他生日快乐。主办方更带来有别于台北场的情境，首度设置全新的香港电梯场景，展出重庆加班站，原本的运动服也换成校园制服，连周边商品也有全新款式，像是雪花手机壳、吊饰等等，赠品明星小卡与海报也有所不同。在台北的话是第一次引进南红的快闪店，然后当时的成效非常的好，就是非常受剧迷的欢迎，所以很多人也是敲碗说可以到中南部来，所以我们就是选择在南纺购物中心这边比较寓教于乐的地方举办这样子。这书专门给我买的，随便买。难哄播出至今仍是话题不断，快闪活动不只是粉丝朝圣，更是一场极具代表性的影视 IP 实体化行销手法，成功将线上热度转化为线下流量，强化粉丝对剧集的情感连结。
记者邱海棠的报道。日本的知名眼镜品牌全新推出秋冬的季节时尚造型眼镜，特别邀请统一狮啦啦队的人气成员担任一日店长。2位啦啦队女神还亲自帮粉丝挑镜框、玩游戏，现场宛如迷你球场。咪咪赵娟州与 Uvia 身穿招牌队服，搭配俏丽造型，带来统一享用，替日本眼镜品牌来应援，现场秒变球场法香区。天气很热，你们就都待在这边，再进去那边擦眼镜。用努力练习的粤式中文和大家打招呼。这天，女神们化身一日店长，亲自帮狮迷挑选镜框，不管是最新的秋冬系列，还是 IP 联名系列，都让有戴眼镜的狮迷们觉得相当合适，还送上亲笔签名的眼镜盒留念。因为我本身长期一直在戴眼镜，所以有这个活动我也蛮开心的。扑通紧张，真的很兴奋，谢谢俊。在今年推出的秋冬系列中，镜框使用钛金属材质，具有弹性，大幅增加佩戴舒适度。其中有2款采后边框设计，巧妙修饰镜片厚度，展现日式的精致质感。咪咪与 Uvia 也分别带上最新款式，分享自己喜欢的风格。我喜欢可爱 style， 我喜欢还有性感一点点。我觉得这个眼镜呢，它非常的轻盈的这一块很吸引我，而且它不仅轻盈，而且还很好看。然后我觉得在搭配上也有很多选择，就是它可以搭配很多种 style 的衣服，我觉得很棒。选眼镜有很多撇步，该品牌框型涵盖圆润与几何线条的变化，无论是修饰棱角、拉长比例，或是凸显五官，都能在细腻佩戴中找到恰到好处的平衡。记者邱怀腾的报道。诈骗的手法不断翻新，许多长者成为诈骗集团锁定的目标。中嘉宽频3冠王双子星与台南市志愿服务推广中心合作，共同举办台南市高龄志工媒体识读与防诈骗讲座，打造一支平均年龄65岁以上的银发防诈志工队，深入社区，成为防诈的种子，将媒体素养与辨识假讯息的能力向高龄族群扎根。根据无国界记者组织2025年世界新闻自由指数，台湾的新闻自由在东亚地区排名第1，因为讯息来源快，传播速度也快，不仅年轻人不易判断真假，更别说上年纪银发族，假消息攻击也是世界排名。因此，中嘉宽频3冠王双子星今年结合台南市志愿服务推广中心，举办台南市高龄志工媒体识读与防诈骗讲座，希望打造一支优质的银发族防诈志工队，守护社区与长者，为公益尽一份心。我们中嘉宽频双子星跟3冠王其实推媒体识读大概最近这6年的时间，我们也是在推广。那以前的做法都是我们去到社区，在场的那个文安里的陈里长就曾经去到他社区，然后去社区每一个社区这样去宣讲。其实这6年呢，虽然社区跑很多，但是总是靠自己一个公司的力量比较不足，所以这次刚好也这个督导这边有这个机会可以给我们，然后让我们去招募一些志工，然后我们跟志工大家一起来努力，让我们媒体识读的这个知识跟力量可以让它透过大家的传播，让它变得更加的广泛，也更加的快速。因为现在这个诈骗非常的多那还有我们针对这个媒体识读因为现在很多的假新闻或者假照片、假影片那这个我们今天办这样课程，希望说培训志工有针对于假新闻、假照片或假影片。这样有这样一个判别一个判断真假的一个能力，并且还有防诈骗这样一个能力那透过这样一个培训之后，我们接下来希望我们这些培训的志工能够培训完之后，那有更专业的相关的知识之后，能够到社区里面那来陪伴更多的社区的长辈们教导他们怎么样去认识并且避免他们有被诈骗的部分。会中中嘉宽频3冠王双子星总经理陈建村，除了以自己过去也曾经受骗经验与长辈分享，讲师许曼珍也从认识媒体与辨识媒体的基本能力，鼓励长者用不同角度判断讯息真假，同时介绍最新科技 Deepfake 声位技术，教长辈肉眼辨识人脸造假影片的方法等。
现场包括南区文南里长陈清泉以及高龄72岁志工长辈都觉得受益良多。庄家款品呢，伊对咱迄个社区甲社会吼，拢贡献真大啦吼。要培养一寡咱的迄个反诈骗的志工，吼啊，所以呢，我今仔日特别过来遮了解者，因为即马诈骗的人真正足济，啊，像一寡新的方法啊非常济，所以一工呢骗几啊亿啦，3、4亿，吼啊，所以呢。定逐工呢，像阮咧长者共餐，嘛逐工咧宣导你，啊嘛是足侪人叫骗去啦。会来上这个课是觉得现在诈骗真的是太猖獗了，而且真的讯息跟假讯息，真的让我们觉得非常的，就是很模糊，是真假。所以我想说，借这个课程来增加我这个。识别这个讯息是真假的能力，所以我觉得这个课程对我是收获良多。中嘉宽屏透过与台南市志愿服务推广中心合作，未来将持续推动更多社区宣导活动，并协助培育更多高龄防诈志工，以长者之间互相听得懂的语言与生活经验，将媒体识读与防诈骗在社区高龄层扎根。记者林银庚台南采访报道。高雄左营有一家平价的蒸笼汤包面馆，有20多年经验的师傅掌厨，专卖汤包、蒸饺、葱油饼等中式的传统点心。每一份餐点都是新鲜手工现做，可以品尝到热腾腾的好滋味。热腾腾刚蒸好的多汁汤包，令人就想吃一口。这是由师傅手工现擀面皮，包入新鲜肉馅，每一口都充满浓郁鲜香。每颗汤包里头都有满满汤汁。还有厚实的葱油饼，满满青葱，融合香气，也是每桌必点上一盘。爱吃辣的可以来点红油炒手，口感饱满，搭配特制辣油，带有厚实感。我点了那个葱油饼，还有那个黑豆豆浆，然后还有那个虾仁的那个汤包。对，因为我们是来这边每一样这样子一样品尝。我们已经连续来好几次了。然后就是今天先吃3样，明天下一次再来3样，再来3样这样子。饼外酥内软，然后蛮脆很香，但是是限量的，限量都是残酷的。吃起来很饱足。都吃不完，都要打包，高估自己的实力。内馅很多，很饱满啊，内馅饱满。虾子很新鲜。对，他的虾子新鲜，最主要是他喜欢我喜欢的那个四川的那种麻辣口味啊。我喜欢的味道。师傅坚持亲自手擀面皮、制作汤包以及蒸饺，每一份餐点都是新鲜现做。来用餐的民众表示，老板用料实在，每次来都会必吃汤包、蒸饺的上海点心，也是老板力推的店内招牌。从做这行20几年啊，都在餐厅饭店做嘛，出来就想说。可以用平价方式给大众这样吃，就不用跑餐厅饭店。保持新鲜最重要，食材好最重要。就汤包、臭豆腐葱油饼都不错吃。想吃面食的民众也有多种选择，可以试试招牌馄饨干面，馄饨大颗饱满。吃起来有饱足感，而特调麻酱面淋上肉燥以及酱汁，吃起来更是顺口。师傅用心制作的餐点，值得大家来品尝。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以上就是这周的中嘉新闻周报，我们下次见。